好，那桃园有一名国一的女学生是在9月24号的时候接种了 BNT 疫苗，那5天之后是发烧转送到了台北马偕，陷入昏迷。那目前是确认是罹患的心肌炎，使用叶克膜来治疗。目前市长是有过去关心吗？那什么状况可能会导致这种情形？那北市在施打 BNT 的状况至今是怎么样？好，我先来说明一下这个我们台北市的状况哈。那非常感谢所有的医疗院所跟学校通力合作，我们在2周内，那么如期完成了143341位国高中生的一个接种。那接种后送医的有54位，占总施打人数的0.038%。那其中住院的有18位，啊，12位男生，啊，6位女生，其中高中15位，国中3位。那住院的，到现在为止呢，啊，这个只剩下3位，其他都出院了。那这些住院的症状主要包括依序哈，是胸闷、疑似心肌炎、那腹痛以及心跳异常等。那到目前我们这些学生哈，住院的3位都还持续的在关怀当中。那至于刚刚提到说桃园的这位女学生，这个是叶克膜，这个是市长的一个专长，我们请市长来说明。这个叶克膜，这个马偕医院很有经验的，所以我想那个应该他们治疗上不会有什么问题的。目前是这样的啊、BNT 打疫苗，你知道吗？比较严重的并发症是心肌炎啊。那打第一剂哈，还比较少，通常是第二剂会更明显的。那所以我们台大医院的小儿部，你知道吗？也在小儿科也在讨论说，是不是我们在台北市要打第二剂 BNT 的时候，做一个全市的这个心电图的，那个叫 screen 叫筛检的，哦，在打疫苗之前做一次，还有打疫苗之后第二天的时候做一次，因为大概打疫苗之后如果会出现心肌炎，主要集中在前4天的，啊，所以差不多在第二天的时候做一个心电图，也许可以早期发现。不过这个他们还在拟那个研究那个筛检计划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也许到时候可以给台北市的高中生哦一个比较好的保护，特别是这很比较奇怪啊，他出现心肌炎主要集中在15岁到18岁的男生，男生比女生多很多，那年纪大的反而不见了。所以，如果我们台北市要到时候要做一个心肌炎的筛检哦，我们可能会找高中职的男生来做全面的筛检，不过这还在拟计划了。